我女扮男装在军营12年，却从未输给过你。我本以为这样潇洒自由的日子能一直过下去，直到……穆副将，你是玄甲军最能打的，单看你这小身板，感觉也不过如此，别硬撑了。新来的，我们可说好了，谁要是输了，就给全军的将士烧洗脚水。好。加油！嘿，走，走出去！副将，木头，你又闯什么祸了？刺史大人都亲自来了。刺史？我就是木槿，谁找我？这眉眼，这轮廓，与我年轻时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难道娘亲从来没想过，这辈子居然还能找到你？娘亲？会不会是搞错了？看她这身打扮，哪像个女人？我赵硕的妹妹，刺史府的嫡女，怎么可能是个兵痞啊？也不怪你，我藏身军中10多年都没人认出。夫人，真是好眼光。我自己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我怎么会不记得呢？如果娘亲没记错的话，你今年应该有20了吧？是，那便错不了，你就是我的亲生女儿。娘，我知道你许女心切，但也不能这么草草认下。光凭这些，怎么能断定他是我们赵家的孩子？至少得做个滴血认亲吧。确实，认亲这种事还是谨慎些好。来人，取水碗来。这刀锋利无比，你要是怕的话，我可以下手轻一点。刺史大人，要不要我帮你？不用，我自己来。哎呀！柔了，真的是我们的女儿。你跪我干什么？只怕姐姐不会轻易原谅我，都是我不好。若不是家中老嬷嬷将你我2人替换，也不会害你
活得如此辛苦。乖孙女，祖母只能为你做这么多了。这赵府啊，足保你一辈子荣华富贵。阿姐，若是想要青青赎罪，青青现在就可以去死。不是，我让你赎罪干什么？搞得像我欺负你似的。孩子，你也莫要怪青青，此事非她所愿。以后啊，你们姐妹二人可要和睦相处啊。我才没心思和他争宠呢，一家子都穿着绫罗绸缎，这刺史府肯定有钱。我啊，只想回去狠狠榨点油水出来，这样玄甲军的兄弟们就能过上好日子。如今既已认亲，那就随我们回家吧。好，我这就去收拾东西。爹，你看她那样，哪有一点世家小姐的样子？您真打算把她接回去啊？无妨，待她归家，我自会找个人好好教教她规矩，必不会让她丢了我们刺史府的脸。说不是，你们非不信，他从来都不跟弟兄们一起洗澡，就连上厕所都要避着咱。哎呀，我们没说不信，我的意思是，不管他是男是女，都是咱们的好兄弟。人家现在变成了权贵子弟，马上就要去刺史府里吃香的喝辣的了，怕是以后啊，不会再认咱们这群兄弟了。那是，木头真是好福气。刺史大人家境殷实，估计府上天天吃饺子。听你们这口气，是也想随我回刺史府过好日子？没有，我们哪有那好命啊！大家都替你感到高兴，只是你这一走，可别把我们都给忘了。放心吧，等我回来。好。这军营苦寒，要不是谢将军把家底都补贴没了，兄弟们估计连顿饱饭都吃不上。你就回去好好做你的千金大小姐，能别回来就别回来，啊，听见没？对了，谢将军还不知道此事，要不要等他回来再？胖虎，帮我把这个东西交给谢将军，就说别忘了我们的约定。兄弟们，那我走了。啊。记得写信啊！木统领，写信啊！我们会想你的。保重啊，木统领，保重，再见。这些军中将士身上一点一绪都没有，难以蔽体，今年冬天怕是不好。看来搞钱要趁早。再见，我会想你们的。再见，保重，保重身体啊！松绿缎面的被褥，银红苏绣的坐垫，烧着银炭的金丝手铃。这权贵之家真是奢，全是油水。你不会以为你是亲生的就能怎么样吧？我在刺史府的地位可不是你能撼动的。
果然父母兄长不在面前也都不严。赵家世代为官，乃是上等名流，你一介粗人，怎配做刺史府的小姐？父母和兄长是不会喜欢你的，只会逞口舌之争。去！我在跟你说话呢，你耳朵聋吗？没有人叫你要应声吗？你再敢多说一句，我就把你的舌头割下来。别用你的脏手碰我！青青，青青，青青，你没事吧？青青，青青，你没事吧？青青，有没有伤到哪儿？我刚要下马车，不知怎的，身后突然传来一股力道，我就摔下来了。木槿，你竟然敢推青青！是他要我放手的。姐姐怨我也是应该的，毕竟害她流落街头的是我祖母。虽然我从未与这位祖母有过什么接触，但既是血缘之亲，她做的孽理应由我来偿还。姐姐，对不起。青青，你快起来！这命比草芥的滋味，是看了多少矫情话本子才能张嘴就来。哼，好啊，那我就成全你。既然你强烈要求，哎，你就好好在这跪着。外边太冷，我就先进去了哈。给我站住！怎么了，大少爷？青青诚心向你道歉，你却让她在这冰天雪地里跪着，你怎么生得如此冷漠狠心？你们没听清吗？是他自己非要跪，我从未怪罪过他。还有，他从军营到这已经跪了2次了，不行你们还是带他去看郎中吧，是不是患上了筋骨疏松之症？你还想道德绑架我？姑奶奶就没有道德。不是姐姐的错，是我要向姐姐赔罪。青青，青青，青青，快去找最好的郎中来！快！是。青青，你可别嫁娘呀！母亲，我以为你长在军中，只是性子粗鲁了些，没想到你心性竟然如此歹毒。去祠堂跪着，明早之前不许出来。我又没做错事情，凭什么你让我跪我就跪？就凭我是你老子！哼，你要是千辛万苦把我找回来，只是为了训我2句，那还是放我回军营吧。这鸟气谁爱受谁受。亲闺女不想养就赶紧放生，从此以后一撇两宽，各生欢喜。老爷，回来！小浪，你暂住到偏院去，剩下的事青青醒了再说。青青呢？不会有事的。偏院好啊，
小院偏僻，不会有人注意，正好方便我把刺史府的好东西都运出去。哼，兄弟们，咱们的好日子来了！大小姐，请吧。得罪了刺史府的掌上明珠，被罚住偏远，以后有你哭的。哇，这是西域进贡的金桃，这个是岭南的李子，这个比苹果还大的枣，这些我能吃吗？能，当然能吃了。群中苦寒，本就没什么新鲜水果，这一定是快马加鞭送过来的。此师傅可真有钱啊！有钱了，等我吃饱了，就去变卖家当，给兄弟们换粮饷。这吃相，难不成是个饿死鬼投胎吗？老爷和夫人忙着照顾青青小姐，这晚食啊，姑娘自己吃吧。这个看上去就值钱，这个也不错，还有这个。王大夫，这边请。不错，这茶具和摆件甚是值钱，拿走，通通拿走。青青想吃哪个呀？要这个。好。认清了吧，爹娘和兄长的心里呀，只有我。来，喝水。这花儿看着应该很名贵，可我一次性都拿走，好像有些显眼。这次就先拿2盆。你不在偏院闭门思过，来这儿干嘛？这2盆花可是从西域带回来的奇珍异种，你拿它们干什么？你看我这回来也有些时日了，我什么忙都帮不上，我这空有1把子力气，对吧？我想着帮府里搬花，挪东西什么。哦，是吗？那你手脚可得轻点儿，这东西可不便宜啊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。是错觉吗？总觉得最近他回来以后，府里的东西好像变少了。趁着他们都在忙着照顾赵青青，我赶紧把这些好东西都卖了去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压箱底的宝贝，价格优越，品质优良，错过今天等10年啊！这可是上好的鎏金镇纸啊，这个我要了。盘枝白玉壶，这可是官窑烧出来的好东西啊！老板，这个归我。我也要这个，还有这个，全都给我包起来！哎，我也要。这个是我先看上的，这给我呀！给我！好了，别急，都排队，先到先得啊！我先排队，我先好了。还好你干嘛别说？谢谢。我要点这个，下次再来啊！来，这肯定是好货。这个来，给我。谢谢啊。没有了吗？
没了没了，下次再来啊！我了个亲娘嘞，发财了！轻一点啊，慢一点，放那儿放那儿。有了这些粮米和酒肉，可以给兄弟们好好改善一下伙食了。以前谢主总是自掏腰包补贴军用，如今我也能为他分担了。公子，你要的东西都已经给您装好了。还有这封信和这些物资一起带给寻甲军的将士。您放心，保证给您送到。出发。来，你看这个，哎呀，这么多的物资啊，这太多了吧！弟兄们，见字如面，我在这里一切安好。猪肉收到了就赶紧吃，或者做成腊肉，别像以前一样舍不得吃。上次那扇猪肉放了3个月，放坏了，大家心疼了许久。兄弟们放心，有我在刺史府，咱们以后顿顿开荤。弟兄们，木头请客，今晚玄甲军大口吃肉，大碗喝酒。将军回来了。撤！嘿，走，这是将军。将军，将军，将军，朝廷发粮饷了，怎么这么多？朝廷怎么会对咱们这么好？这些呀，都是木头送过来的。木头？他从哪弄这么多辎重？谢将军，您有所不知啊，木头现在是那个刺史府的嫡女了。刺史府嫡女？如假包换，当时我们也是大吃一惊啊！这木头和刺史府听起来毫不相干，他们怎么扯上关系的？刺史一家来这认的亲。将军，我发现你好像知道木头她是女儿，不意外啊。意外，当然意外。他如今在何处？哦，他随家眷回定州城了。将军不用担心，木头他武艺高强，必然不会被欺负的。对，话虽如此，但是官宦内窄的阿扎手段，我怕他应付不了。他秉性单纯。对了，正好过几天我祖母过寿，我回趟城里。要是木头被欺负了，将军你就发起信，我们乔装杀过去。那木头是回去认亲的，又不是上战场。再说了啊，这个将军和木头是最亲的，口口声声的说回去给这个祖母祝寿啊。我看就是放心不下我们的木头，是不是啊？就是。好你个老黑，我看你们一个个的啊，就是太闲了，都给我去蹲马步。算了，你这还害羞啊？对了，将军，这木头去了定州城前交代了一件事，让我把这个交给您。多吃一点。镇远王的世子谢卓，仪表堂堂，又是军中将领，文武双全。如今啊，也已到了该婚配的年纪了。谢老夫人正在帮他相看。青青啊，过几日他就要回来了，
你可要上点心啊。女儿知道，所以平日里没少去拜会谢老夫人。只是这谢老夫人总是对我不冷不热，女儿担忧。担忧什么？担忧他们会看上目前那个没规矩的不成？说起来，我都一天没看到他人影了。上一次伤了青青，也不知过来道个歉。站住！你去哪了？去买了点东西。说什么？完了，说秃噜嘴了。啊，没什么，我就是说在这深宅大院里面像鸟笼，出去透透气。静儿，你可是刺史府的嫡女，怎么能随便出去抛头露面呢？我之前在军营里待惯了，自由自在的，没这么多规矩。这才刚回来，一时半会儿不习惯。我不管你以前怎么样，现在的一言一行代表的可是我们赵家。爹，过几日就是谢老夫人寿宴了，不如请赵嬷嬷好好教教姐姐规矩，也免得姐姐出了门失了礼数。这个提议好。来人，传赵嬷嬷。死盯着我看什么？我脸上有银子。你果真是站没站相，坐没坐相，一点没有官家小姐的模样。哼，把背挺直了。哎，聋了吧你？哎，你还敢躲？老钱婆，还轮不到你教训我呢。放肆！赵嬷嬷是宫里推下来的老人，连当今的皇后娘娘也受过她的教导。你是想造反不成？来人！抓起来！静儿，你快和你爹认个错，从今往后不能这么任性了。姐姐啊，你就听娘的吧，娘又不会害你。你在军中的那些恶习，若是不改正，不仅我们刺史府会被人笑话，日后又有谁敢娶你呢？像他这样瞎了眼的人才会娶她。我自小长在军中，受的学的都是军中的规矩，这些女儿家的我学不来。你不知好歹，愣着干什么？阿兄，他不就是军营里的小杂兵吗？他怎么会有如此无礼呀？这空有一身牛劲儿，不识好歹，活该是个泥腿子兵。娘，这就是你带回来的女儿，在家里就如此嚣张跋扈，放出去岂不是要杀人放火？姐姐，这是家里，又不是军营，你怎么能动不动就打打杀杀的？
而且爹是定州刺史，哥哥又是折冲都尉，你这样让他们颜面何存呢？冰河在，逆女抓起来！竟然调用了府兵，看来他们是动真格的。要是撕破了，以后不就没办法捞钱？谢卓说过，好汉不吃眼前亏。你的胳膊上这么多的伤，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娘，楚楚说要为了我好，可你们从来没考虑过我经历的都是什么日子。这些伤，有刀砍的，剑划的，火烧的。我本来以为回府里之后能有些好日子过了，但是却要楚楚被束缚。我的天哪！我的女儿怎么遭这么大的罪啊！娘，每当我身受重伤、无依无靠的时候，我就想着，如果能在爹娘身边，应该就不会遭此苦难了。可偏偏我是那个不知家在何处、不知爹娘在何处的孩子。我也想有人疼，有人爱。景儿，都是爹娘不好，我们应该对你多一些耐心。这镯子你收好，就当是为娘给你的一点点补偿。这就给我了，怪不得赵青青喜欢妹子，果然有用。娘，爹，你就不想给我点补偿吗？真是没见识的下等人，钻钱眼里了。阿兄，姐姐从小流落在外，没有见过什么世面，喜欢这些身外之物很正常，就不要责怪她了。爹，老爷，爹爹平时都没有给过哥哥这么多钱吧？就是啊，爹，你们也太骄纵他了吧！硕儿，不可胡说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晴儿那都是你亲妹妹。那谢谢爹，谢谢娘。没什么其他事，我就先告退了，免得招人厌恶。木姐，你别得意的太早。这棵檀木老树价值不菲，要是砍掉，一定也能卖不少钱。再加上从刺史那里讨来的银票，今年冬天就能给弟兄们再添这些棉衣和棉被褥，免受冻疮折磨。只是这东西太大了，我一个人实在不知道该怎么运出府去。大小姐，军中来信。莫道，见字如面，在刺史府可好？家中祖母本月失误过身，
这2日我就会赶回去，遇事切记不可莽撞。等我回去一起商量。谢主，太好了，谢卓要回来了，我马上就能和他见面了。鬼鬼祟祟的，干什么呢？还给我！你急什么？这该不会是哪个野男人给你写的偷情信吧？这居然是谢卓哥哥的信，你们是什么关系？他是我的上司，这是军中秘信，快还给我！没人告诉过你，偷拿别人东西很没礼貌吗？快给我！哟，看来你还挺珍视这封信的。既然如此，你干什么？管你什么密信不密信的，不让我看，那你也别想要了。你想要就上去拿。哼，好啊，不过我一个人上去捡太无聊，不如你陪我一起上去。谁要陪你上来？快放我下去！是你先对我不客气的，理应接受惩罚。哼。好妹妹，下面的风景不错，你自己在上面好好欣赏。你是个阿萨破皮，长你腿子，快放我下去，否则我饶不了你！有本事你下来啊！你下来跟我说，我看你怎么饶不过我的。跳，来，跳下来，来！你欺人太甚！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？青青，谁来救青青，青青，阿香，快救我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救小姐下来呀！快！慢点！阿香，青青，你没事吧？你可要为我做主！姐姐把我扔到那么高的房顶上，这分明是想要我的命啊！母亲，你别以为爹娘给你点好处，你就能在刺史府里横行霸道。青青要是出了什么事，你100条命都不够赔。是他先惹我，活该！还敢顶嘴？好，我今天非得教训你这个粗鄙不堪的泥腿子！打不着，打不着，打不着！你。你什么你？是你先动的手。你一个女孩子家扒男人裤子，你要不要脸呢？你在军中也是如此行事，如此浪荡吗？你怎么配做我刺史府家的千金啊？我丢什么脸？又不是我光屁股。可像你，还是赶紧回去穿好裤子吧，免得叫人看见，臊得慌。给我等着，定要让爹娘把你赶出刺史府！娘，锦儿，怎么回事啊？阿兄尿急，不碍事。娘，姐姐自从得到你的疼爱之后，
愈发嚣张跋扈，不仅不敬兄长，还把我丢到了屋顶上去，让我差点丢了性命。你们可要为我做主啊！可有此事？是他先抢我信的。娘，我没有。姐姐身强体壮，我怎么会抢她的？姐姐这分明是容不下我罢了。好了好了，哎，你静儿，你身为女儿家，回家行事却处处霸道，日后哪户人家敢要你？你妹妹自小娇生惯养，怎经得住你这样3番5次的折腾？若是再犯，就别怪娘亲心狠了。好了，青青，马上就是镇远王府谢老夫人的寿辰了，等会儿娘要去带你选一批上好的布料，做身衣服啊。谢谢娘。至于你，就在家中禁足，好好反省。走吧。那一年，花开不止落的叶，就怕秋风翻开思念的一卷卷一片片。连解释都不听一句。也对，于他们而言，我才是外人，我不该抱有期待。这里本就不是我的家，军营才是。深深对别。有一年，玄甲玄，黄沙漫，百战归来，旌旗展。玄甲玄，黄沙漫，百战归来，旌旗展。放开我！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这个赔钱货，装男孩子都装不下，钱卖了都亏本儿。既然如此，我今天就把你送去百花楼，省得你天天在这里吃白饭。我不要被搬去岛，放开我！我的老母鸡！哎呦，你给我回来呀！你快跟我走！不是，我没有家，也没有亲人，我能去哪儿呀？玄甲玄，守边关，不如你随我去参军吧。玄甲军，哎，大白手，来，慢点啊！别跑！水给我口。这个是跟随你多年的木雕，之前遗失在了敌阵，我借机帮你寻过回来。这只是一个木雕，而你可是玄甲军主将，这不值得你犯险。这不只是个木雕，这更是我们相识的见证。它见证了你我一同参军，一同训练，一同上战场，一同经历了这么多风风雨雨。木头，我们约好了，以后也要携手带领玄甲军走下去，护卫加国安宁。玄甲玄，黄沙漫，百战归来旌旗展。刀如雪，弓满弦，
护我家国，岁岁安。不惧乱世中渔火燃尽芳华，只为守护这天下。若良辰乱似昙花，只愿君无忘。真的是你啊！我还以为我做梦呢。边关大捷，军中已无要务，祖母思念的紧，我就快马加鞭的赶回来了。除此之外，更是要看看你这个刺史府嫡女。别打趣我了，这刺史府啊哪儿都好，就是没有军营里待着舒坦。我想你们了，也想兄弟们了。这刺史府中可有人欺负你？我可是混世大魔王，谁会欺负我呀？又吹牛！谁吹牛了？我可跟你说，这刺史府里我寻到了很多好东西，都换成军饷。我告诉你，迟早有一天，我要搬空这刺史府。好，兄弟们也都惦记着你，特意准备了一些东西给你防身用。这是老黑给你准备的鹤顶红，这个是胖虎准备的断肠散，断肠散，还有透骨钉。还有一个，就是这个斩丝鞭。不是，你们管这个叫防身啊？不是，赵家人虽然行事可恶了些，但总不至于要杀了他们。我这是回刺史府寻亲，又不是要上刀山下火海。虽然不一定派得上用场，但是有备无患嘛。还是你们对我好，不像这刺史府的人，个个小肚鸡肠。对了，木头，明日我祖母生日寿宴，会邀请名门贵女为我择取良配。你会不会来？当然要去。你是说？哎呀，你说你万一遇到了赵青青那样的心机女，作为好兄弟，我得帮你把把关嘛。你就没有别的想法？哦，对，我没有请柬啊。不过你作为王府世子，你应该很容易搞到吧？啊？还真是块木头。你这么大声做什么呀？不怕被人听着？进我族是吧？你们不让我去，老子我偏要去凑凑热闹。老爷，今日寿宴，老太君有意为世子择妃，来的名门贵女不在少数，你可要好好表现，不要落了煞风。爹爹放心，女儿有信心，定能在其中脱颖而出。只要木槿不出来丢人现眼，以青青的样貌才情拿到世子妃之位，那是板上钉钉的事。硕儿慎言。到了。请言上正事，送上品珍珠10壶，祝老太君福如东海。布政使陈氏送金丝楠木百宝盒1对，祝老太君春秋不老，岁月长青。好，好，好，诸位有心了，有心了。老夫人，
小巧礼物不算什么。这位是我家小女，年方18，才貌双全，尤善音律，与贵府世子简直是天作之合呀！见过老太君，世子爷。我家小女善舞，论身材和长相，那是百里挑一呀。卓儿，觉得怎么样啊？刺史大人到！刺史赵氏送和田羊脂玉如意一柄，百鸟朝凤刺绣一幅。定州刺史赵东志携家小前来祝寿，祝老太君福寿安康，祝王府世代昌荣。好，好，好。这幅百鸟朝凤图是小女亲手绣的，愿老太君喜欢。不错，是个心灵手巧的。刺史大人，请上座。多谢老太君。卓儿，你喜欢这样的？你这眼光和你祖父比，可差多喽。祖母，不是的。刺史大人，我听说贵府刚刚迎回了流落在外的平民，为何不见他随你一起进？回世子殿下，小女木槿在外流落多年，没见过什么世面，怕生就没让她过来。我怎么听说刺史府的嫡女胆子颇大，还敢打家丁呢？啊？好端端的怎么会起冲突呢？恐怕是刺史府不喜欢这个刚回来的女人。诸位误会了，并非是我们刺史府肆意苛待姐姐，只是姐姐混迹军营多年，性情有些顽劣。父亲也是怕带姐姐来冲撞了老太君。哦，是吗？狮子大人有所不知，姐姐仗着自己有几分功夫，打伤了家中的管教嬷嬷和几个家丁，就连我和阿兄也难逃其难。前些日子我被姐姐扔到屋顶上去，险些丢了性命。阿兄，我是被当众脱了裤子，颜面尽失。行了，姐姐，你说这些干什么？阿兄，说出真相，总比让人误会我们欺负人的要好。没想到坊间传闻竟是真事。有个如此凶悍的姐姐，这日后谁还敢嫁进刺史府啊？是啊。军中将士皆夸木槿秉性纯良，重情重义，怎么在家人口中反倒成了顽劣之辈？卓儿，你认识刺史府的嫡女？回祖母，木槿是我的下属。是谢主的下属。听起来是个有趣的孩子，下次你可以带他来，让祖母看看。木槿这孩子是玩闹了些，但本性并不坏。
等把他管教好了，我亲自带着他来拜见老太君。是。我亲自来了，不劳您费心了。穆景给老夫人贺寿，祝老夫人风华不减，松鹤同春。这个还真不错，颇有我当年的风范。继儿，你怎么来了？不是不让你出门吗？此地需请柬才能入，你如此蛮横硬闯，和贼人没什么区别。我有请柬，怎么我来不得吗？你哪来的请柬？莫不是偷抢来的？穆景的请柬是我给的。赵大公子张嘴就把罪名扣在人头上，莫不是比县太爷都要威风？想必世子殿下是因为刺史府的面子，才给姐姐一份请柬吧。只是身为名门之女，代表的可是家族的门面。姐姐，你穿成这样就来了，莫不是你存心要丢我们刺史府的脸？小女无知，让诸位见笑了。还不快回去！你就算要来，也该换身衣服，穿成这样像什么样子？还不快回去！我不换，这已经是我军衣里面最新的一件了。况且我未除军籍，穿着军衣见人也没什么不妥。我还带了一件，给老夫人作为贺礼。赵大小姐送破烂玄甲碎片一件。这也能算作礼物？这是什么呀？你不是开玩笑吧？什么东西啊？终归是没见过什么世面，如此寒酸的东西竟也能拿得出手。老太君恕罪，家姐对家中的管教颇有怨气，只是没有想到姐姐会将气撒在您的生辰宴上。姐姐还是带着你这破衣玄甲回去吧，我们刺史府可丢不起这个人。此为先帝御赐，岂容你如此玷污？什么？先帝？此物真是先帝御赐？当然，不然我也不会在这么重要的场合送给老太君。此物意义非凡。放心，有玄甲军弟兄的英灵相伴，此战我定能大破敌军。
你一定要平安归来。下个月就是卓儿的满月酒了，你可一定要看轩儿归。一定。繁花凋落，寥寥一生几何。我还要教他习武练剑，看着他长大。如一曲送别挽歌。我会了。情断谁合？海上有几多？天涯望月几托？任泪洒落，枫叶无果。冲！繁花凋落，寥寥一生有几何？边关大姐，边关大姐！如一曲送别挽歌。王爷呢？此战不退，为国捐躯。此战符竟是我儿那件。一派胡言！先帝已过世多年，你不过才20岁，哪来的先帝御赐之物？姐姐，你平日里在家里争强好胜也就罢了，如今大庭广众之下编出如此谎言，若是让圣上知道，我们都要跟着你遭罪。我就说，外面的野孩子能有什么好东西？当真是狼子野心，当初就不该许你回来。不要！找死！说儿，来人，快来人！抓住这个逆女！滚！青青，老太君、世子，你们这是何意啊？我儿收复北疆，居功至伟，乃先帝亲封的一字并肩王，而玄甲军乃我儿亲手创建。这玄甲片是我儿的命。可今日在我的寿宴之上，居然有人当众羞辱我儿所建的玄甲军，当众羞辱这写满忠烈之名的玄甲片，甚至有人刀剑相砍，致其损毁。他的英灵在九泉之下，如何能安息？老太君，
老太君饶命啊！老太君，赵某教子无方，冒犯了镇远王，我带他二人给你老人家赔个不是。刺史大人如此护着自己的孩子，可曾想过玄甲军那些阴灵？他们没有家，只有国。他们冻死在关外的时候，可曾有人想过他们的父母是谁？今日要为他们讨功吗？还要问问刺史大人的意见？我绝无此意。如何惩罚他二人，赵某绝无怨言。卓儿以为呢？刺史大人，既然说自己教子无方，那依家法该如何呢？依赵家家规，当杖责30。娘，我今日差点就被姐姐掐死了，要是再挨了板子，我恐怕活不过今日了。世子殿下，不知者无过，双儿和青青他们事先并不知情，您何必施下这么重的惩罚呀？玄甲军在前线出生入死，保家卫国，可此二人却在这里挑唆是非，侮辱忠烈，罪不可恕。我不服，他不过就是一个小杂兵，你为何如此袒护于他？兵又如何？将又如何？没有士兵，哪来的军队？更何况我何时说了，木槿只是个兵卒？不，是兵卒，那木槿是我玄甲军的副将。啊，竟然这么高啊！看来家法对你还是太轻了，应该以军棍处置。你居然是副将！青儿，你当真是军中副将？是啊。以下犯上，按军规当何罪？完蛋了，这下死定了！怎么办？我不想挨军棍。事关家族名声，我本想替姐姐隐瞒，可如今我不得不说出来。木槿与人私通，行事恶毒浪荡，我和阿兄今日所言，皆是被其引导挑唆，还请父亲母亲明鉴。你说什么？青青，此事体大，切莫胡言乱语。青青没有乱说，是我亲眼所见。木槿，可有此事？你说我与人私通，那正确的自然是有。这条帕子是那名男子遗落在木槿屋前的，帕子上的一角还绣着那名男子的名字。此事我和李嬷嬷都亲眼看见。诸位如果不信的话，大可叫李嬷嬷前来对质。糟，这是谢卓的帕子，直娘贼，怎么就被他捡到了？
朗，单字一个朗。这是谁家的公子？却真有此事。木槿，你还有何话说？我要说，我俩是兄弟，你信吗？我呸！那兄弟，我看就是男盗女娼。这私通之事都已坐实，你是玄甲军副将又如何？木槿尚未出河便如此浪荡，当处以极刑。你们那么激动做什么？这个帕子是我。什么？这帕子上写的是一个朗字，你名为卓，这帕子怎么可能是你的？我名谢卓，字书朗。同样的帕子，我还有个一模一样的。这下你们信了吧？快快快！是一模一样。这真的是世子的帕子。说起来，这帕子上的字还是我亲手为卓儿绣的呢。那你是早就看出来了？怎么会这样？木槿的情郎居然是谢卓哥哥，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？没有什么不可能的，是什么情郎啊？谢卓深夜来找我，只是为了给我请柬，邀请我来参加宴会而已。啊哈哈！误会，误会，这都是一场误会啊！是。看来是郎有情，妾无意。哎，我这孙子这方面比他祖父当年也差多了。帕子的事是误会，可是你们二人当众污我门姐，这可是事实。刚刚不是说要给你们30军棍？来人，把他们绑起来，给我狠狠的打！月姐，我错了，放开我！爹娘，救我呀！老太君，我知道错了，老太君，爹娘救我！我知道错了。世子殿下，用刑在戒不在成，您就帮忙求求情，打2下就算了，这么打下去，怕是要出人命的。是。锦儿，今天这事儿，我们是有些唐突，但我们愿意补偿啊！只要你肯原谅他们，你要什么我都答应。哎，停！要什么都可以啊，对，要什么都给你，只要爹有的，尽量满足你。哼，这发财的机会不就送上门来了？你瞧这事儿闹的，对吧？今天是老夫人的寿宴，这见了血也不太好。那不如剩下的板子就别打了，就改成罚钱吧。罚钱？你们辱没玄甲军，那自然罚钱就可作用为军饷，或者是抚恤之用。此举兼顾法理，
的确公允，我看就这么办。那依景儿之见，这个钱得罚多少合适啊？既然你诚心的想要给的话，那我就不推脱了，那就1000两。多少？哎呀，每人1000两，你咋不去抢啊？这辈子零花钱都没这么多。你简直就是个活土匪！行啊，钱贵也可以不给，不过这军仗无情，到时候打完，他们后半辈子能不能走路就不知道。哎，慢着，慢着，慢着！银钱给你，速速放了他们俩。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把这少爷小姐扶起来吧。这是2000两，去钱庄，这个兑换成现银了。那我就替玄甲军谢过刺史大人了。刺史大人深明大义，在下佩服。世子莫要打趣老夫了，今日之事让诸位见笑了。赵某家中还有些事，先行告退。无忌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我的屁股，真是活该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银子。你说，我要是拿这些银子给玄甲军的弟兄们做冬衣的话，是不是足够了？入冬前，我已经订购了足够的冬衣给将士们，这些钱就拿来当军饷吧。你又自掏腰包，玄甲军不是你一个人的玄甲军。有能力的人自然就会出一份力。还说我，自从认亲之后，你给我们军中送了多少东西？这不都是跟你学的吗？不过说来也奇怪，赵家祖上并非名门望族，刺史府怎么能拿出这么多钱来？这些钱应该是刺史府10几年的积蓄。我也觉得不对劲。我之所以问那个老头要这些钱，就是为了查查他到底能拿出多少。没想到要2000两，他一下子拿出来。这刺史除了管一州的政务，还有监管军饷、辎重运输一职。近些年来，军饷连年被克扣。莫tổng，你这个老爹恐怕不简单啊。也就是说，这些钱的来路不明。老谢，那我就准备放心干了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什么？春翻空刺史府，翻空刺史府。娘，你有没有听见什么声音啊？没有啊。你们兄妹二人真是莽撞，你居然闯下了如此大的祸。你爹到现在还在气头上，刚刚下令让你二人闭门思过，无事不得出门。娘，我也不是故意的，我也不知道姐姐会对什么破战衣如此揪着不放。她要是真的心疼家里，当初就不应该说出真相。好了，你自己也去好好反省反省。
你一个大家闺秀，竟然当众和你姐姐吵，反倒让外人看了笑话。青青，明天你去和你姐姐道个歉，这事就算是了了啊！娘，凭什么要我给她道歉？啊，既然连你也怪我，那我就离开四师府好了。反正爹不疼娘不爱，姐姐又一直欺负我，想尽办法想把我赶出去，那我索性就随了她的愿好了。哎，慢着点儿！哎呦，好痛啊！青青，娘养了你18年，怎么可能不疼你不爱你呢？娘让你去道歉，那是为了保住你的名声啊，傻孩子。你别怕，这个家只要有我在，没有人能赶你出去。你永远是我们刺史府的女儿，你知道吗？搬匡刺史府，你准备怎么做？自然呢，先是从这便宜老爹手上再拿些银子。唉，家里这些稀奇物品并不是家家都有的，我听家里下人说，很多都是达官贵人们送的。也许能顺着这个查些东西出来。但是刺史府最重要的东西应该都在司库里，想拿到没有那么简单。老谢，不如你跟刺史府提亲吧？啊？这个榆木脑袋，这是终于开窍了。看见星星坠落，山桃花，山烟花，无数彩虹提亲？笑容的朵花，你真的愿意？快乐，胜利甜蜜了我。哎呦，我愿不愿意管什么用啊？重要的是那赵青青要愿意。虽然吧，她很喜欢你，她已经可以投怀送抱了，但是我觉得吧，这事能成。你的意思是，让我去跟赵青青提亲？对啊，赵青青可是集结了全家宠爱其一身的，到时候她那个嫁妆单肯定很丰富，我们一定能顺藤摸瓜，查个水落石出。你这和把我卖了有什么区别？老谢，这都是为了大局着想。可是婚姻并非儿戏，那可是要行3书，过6礼，邀新月为媒，请天地为证的大事，岂能随便找个人就定下终身？还是说，你觉得那个赵青青和我很般配啊？还是说，你对我完全不在乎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们那是出生入死的好兄弟。我那个什么，就算朝夕换了，黯淡了，消散了，却又会怎样？只为唯一的你靠近你，奔向你，抚平最痛的伤。我不想只跟你当兄弟。替人出头就得承担后果。嘿，夫君明
场。护军明察，此事之过，在我一人，莫将月独自受访。怎么曾闪过残咖？听晚来风无若人还。不是云台微笑墨镜他失血过多，这次恐怕……不疼。我除了吃饭，干啥都输给你。我给你打了100多次洗脚水，你不能死啊！起来让老子赢你一次！没有其他办法了，他不是失血过多吗？用我们的行不行？谢将军回来了！谢将军回来了！将军，你看看，这是不是你说过的血影子？是，可是它只生长在悬崖边上，你别管了，快给木头用上。是。将军！木头，其实我早就知道你是女儿身，我们一起经历过那么多生死，我早就喜欢上你了。以前我一直觉得家国是男儿的事情，直到我遇见了你，我看到你挡在刘明身前，看你在战场上厮杀，这些让我觉得家国事其实并不分男女，女子同样可以如此令人敬畏。木头，我想跟你一起守着袁家军，守到天下无争，放马归山。你可愿意嫁给我？万物皆无光，只有你的眼明亮。随心去远方看看。好你个混账小子！我把你当兄弟，你却想睡我，吃我一拳！真的要动手？你什么时候力气变这么大？一直都这么大。好啊，之前的都在骗我。要想娶我，先打赢我再说。那看看你能不能接住这个透骨钉。木头，你下狠手啊！小心！谢卓，谢卓。你看来你也不是完全不在乎。你耍赖，不行，再来！木头，你难道对我一点心动的感觉都没有吗？眼睛闭上，别看。
这一生梦所起，耳所起，生死相抵。这一场心所系，皆是你魂牵又梦醒。这一别情所种，爱所去，一念成疾。我愿与你同归去，生死不离。别怕，别怕，别怕，有我在。母亲，回答我。无妨，既然你执意让我去找青青，那我去便是了。不是，你这人怎么不把人话全都听完啊？我只是让你拿个嫁妆单而已。谢卓，你能不能不要出现？睡觉。这月色静静如我，光晕映射，映出了心中的斑驳，一丝那爱的心火，寥寥几朵，让我藏身在你的。谢卓，你个王八蛋，说这些做什么？哎呀，来来来，景儿，你多吃点啊。哎呀，你瞧瞧你这么憔悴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们次师傅养不起你呢。能不憔悴吗？被谢卓这厮气得一夜未眠。静儿，这是娘亲手做的银耳莲子羹，快尝一尝。嗯。哎，你们俩还愣着干嘛呀？昨日之事是青青不懂事，青青给姐姐赔不是，还望姐姐原谅。我也给你道歉，对不起。景儿妹妹，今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吗？这一家人以前对我不闻不问，怎么现在都开始讨好我了？静儿，你这两个兄妹已经知道错了，他们是真心实意的向你道歉，你也莫再跟他们计较了啊！你可是玄甲军的副将，日后如果有机会啊，多在你的谢将军和同僚面前，替你的兄长跟妹妹说一些好话。这之前的事儿啊，他们是无心的。哎，我就说怎么突然转性了，原来是想让我帮他们挽回颜面。哼！景儿，来，爹陪你喝一杯啊！自从你回府之后啊，
咱父女俩就没喝过一顿酒啊！好，对了，从明天开始啊，你就搬回主宅来住，这里的房间啊，任你挑。不用了，我偏偏睡得挺舒服的。姐姐，这可是我们的一片心意，你如此是不想原谅我们，还是说你是想要轻轻给你下跪不成？哎，别，我又不是你祖宗，你整天就想着拜我，冲我许愿没用。母亲，你怎么说话的？青青一片好意，你别不识好歹！你给我闭嘴！哎，景儿，那你是否觉得哪里还有什么不称心的地方啊？都还可以吧，就是没什么归属感。要是有几块地就好了。听闻这兄长和妹妹都有好几个庄子，好生羡慕。你这人怎么这么不知足？之前刚拿了1000两，现在又要地，怎么？你是想掏空我们刺史府？不愧是血脉相连的亲哥哥，猜的还怪准的。是为娘的疏忽了，是有些庄子本来就是要给你的，回头娘挑一些给你。还是娘对我好。哎，我也不贪心，我就要那个城东郊下那块地，地广产量大，听说那里产的瓜特别甜。不行，那可是娘日后留给我陪嫁的，你怎么能拿去？就是，那是城中最好的地界，往年的收成是比其他几处加起来都高，怎么可能给你？唉，终究这个家是容不下我这个外人，我还是回居营受苦。这刺史府的荣华我不配。哎，别，你说什么胡话呢？景儿，好，给你便是。谢谢爹，谢谢娘，谢谢我的妹妹肯忍痛割爱。太好了，这下兄弟们的口粮不用愁喽。既然如此，我就原谅你们了。大人，镇远王府老太君传信过来了。好，老太君来信了，快呈上。哎呀，真是。好啊，真是一桩好事啊！老爷，究竟是何事啊？竟让你如此欣喜？哎呀，老太君信上说，明日啊，邀请我们一家前往镇远王府赴家宴。之前的事啊，让咱们的宝贝女儿受委屈了，特意弥补一下，抹上了两家的和气呀。哎呀，没想到老太君还挂念着呢。想必这次家宴意在青青。那还用说，肯定是老太君有意让谢卓迎娶青青。我的青青妹妹啊，即将成为世子妃了。看来是谢卓出手了。我还以为世子对姐姐有意，看来是我多心了。只是我们上一次闹了那么大一个笑话，若真是嫁过去了，侯府的人会不会在背后说青青的闲话呀？怕什么？咱刺史府有钱，这嫁妆就是底气。哎，没错，
我们多准备一些嫁妆，一来呢为表诚意，二来也给他们一些威慑。这世上还有谁不爱银钱？有了这些丰厚的嫁妆，我看还有谁看不起我妹妹？对对对，赶紧把压箱底的宝贝都掏出来，也好方便我有线索可查。也好，到时候我们见机行事。卓儿，你不是喜欢木槿吗？怎么家宴还要请赵二小姐？是木槿让我这么做的。他说，想通过嫁妆单查查刺史府。唉，罢了。他若是真的不在意我，那我娶谁都一样。既然他想让我娶那赵青青，那我娶便是了。原来如此，那祖母便帮你了一把。我孙子这么聪明的脑子，居然没想清楚其中关节，看来是被感情冲昏了头。也好也好，我马上能抱上重孙子了。祖母，您还笑？唉，老太君特意邀请我们参加家宴，我们夫妻二人感激不尽。哎呀，也是我这孙子不省心呐，到了婚配的年龄，却不愿意成婚，说是非要等刺史府的女儿。只是不知道我的孙子是不是剃头挑子一头热。哎，自然不是，能与侯府结亲是我们的福气啊。好，这门亲事就这么定了。我会选一个良辰吉日前去，行纳采之礼。我们刺史府也会将嫁妆清单提前送来，还请老太君看看有何不妥之处。好，来。看来他是执意要阻止这桩亲事，他的心里终究还是没有我的一席之地。还生气呢？你来做什么？我都是要娶亲的人了，我们还是保持点距离，不然别人会说闲话的。怎么，你还真的要娶赵青青啊？那不是正合你意吗？我怎么会把你往火坑里推？我要的不过是这份嫁妆单而已。刚刚刺史夫人给老太君送来，老太君转手就给我了。我们刚刚在宴席上只说了要娶赵家女儿，并没有明说这到底要娶谁。你快下来，把话说清楚。我偏不，有本事再跟我比一场。上次你耍赖不作数。
就这。阴差阳错相遇，定下姻缘不易。人海中遇见对的你，无人能比拟。欢喜冤家相依，换来两人不离。确定悠悠此生就是你。谢主，你知道的。我不是矫情的人，这几天我辗转反侧，我想了想，我心里还是有你的。我向来有仇必报，你亲了我，我也要亲回。看来用不了多久就能抱上重孙了。给赵家的聘礼也该准备准备了。从白天到夜里，从热闹到孤寂，从现在到过去都是你。真好看。青青妹妹不愧是定州第一美人，这套婚服穿在身上赛过天仙，能娶到你啊，简直是谢卓时世修来的福气。这个镯子是我母亲留下的，你戴着正合适。你这么频繁的进出刺史府，不怕被人看见？放心，我翻墙进来的，没人看见。你以为你是来偷情的？那个上次你说要查的事情，查的怎么样了？有眉目了。根据你给的下装单，查出了很多贿赂赵刺史的军官，军中粮饷常年匮乏，和这些脱不了关系。太好了，敢贪墨我玄甲军的军饷，老子定要将他们的头砍下来。那，你爹？他既然敢做这败国贪腐之事，我定不会包庇他的。更何况，在他心里，也从来没有把我真正当过自己的女儿吧。他们不把你当回事儿，还有我呢。明天我就带着聘礼上门提亲，咱们顺水推舟，把这婚事办了。走啊。
姐姐这么着急拎着吃食出门，是准备给谢卓哥哥送去吧？我与他自幼相识，又视为兄弟，视为亲人，走得近一些，不是很正常吗？但他可是我未来的夫君，我告诉你，木槿，往日里你怎么让我们刺史府丢脸也就罢了，但是世子可不一样，你若是敢宵小他，我定让你生不如死。哦，那你倒是说说看，怎么个生不如死？我可是未来的世子妃，就在刺史府独得恩宠，到时候我想你怎么样，你就得怎么样。我就不信夫君到时候还会偏心你不成？哼，我看啊，是我最近少教训你了，皮痒了是不是，妹妹？木槿，你放开我，不然我告诉爹娘！你叫啊，你使劲叫，我看谁敢来救你！我让你耀武扬威，让你没大没小，还敢威胁我，还敢不敢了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姐姐不要再打了。这还差不多，看你还敢不敢跟我叫板？走。哎，有趣，甚是有趣。哎呦，齐王，哈哈，您请上座，请。您请。定州协想可是个肥差，你想要这个差事，只用这黄白俗物，怕是不够的。不是，王爷，您的意思是送你们刺史府一个侧妃之位，如何？啊？齐王是出了名的暴虐无道，过门后被他暴虐致死的女儿家不计其数，让青青嫁过去，只怕夫人和淑儿不会答应。赵刺史可有什么难处？回禀齐王，我那女儿啊，身娇体弱，怕是担不起王妃这个担子。况且她已经与镇远王府议了亲，不如您换个条件吧。可我观她并不像身娇体弱，刚才路过时还看见她教训妹妹呢。教训妹妹？木槿啊？您说的木槿，您看上她了？她叫木槿，好名字啊！本王就是喜欢她那桀骜不驯的性子。此等烈马，光是想想就很有征服欲。不过齐王，我那个女儿从小流落在外，没什么教养，下手也没个轻重，我怕您哪来那么多推脱之词？难道是不愿意？你将这流浪在外的女儿找回来，不就是为了你的官途吗？是。嫁给我，对于你们刺史府，只有利，没有弊。下官不敢。那就好，3日内将她送至王府完婚。此事办妥之后，协饷就全交给你处理。这些从地方上强征上来的军饷，里面有多少油水，你是知道的。下官一定照办，多谢王爷。李嬷嬷，几时了？镇远王府快到了吧？夫人，快了，快了。
今日是谢卓和青青定亲，行纳采之礼。你穿这么好看的衣服，未免有些喧宾夺主了吧？大小姐，难不成你以为穿得好看点，谢世子就能看上你了不成？我劝你呀，趁早死了那条心吧。李嬷嬷，我穿的好不好看，谢卓照样能看上我。都怪谢卓，非要我穿这些，还说今天重要，专门请了人来给我梳妆打扮。好看归好看，但实在是别扭的很。谢卓不过就是看上了你的武功，才让你做了个军中副将，又不是娶你当世子夫人，你得意个什么劲儿？好了，阿兄，莫要生气。世子虽然不喜欢姐姐，但是自然有人会喜欢。我们刺史府以后恐怕还要仰仗姐姐呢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哦，姐姐还不知道吧？爹爹呀，已经为你和齐王定下了婚事，现在就等齐王来提亲了。以后你可是尊贵的齐王侧妃呢。齐王？你是说那个年近半百，比我亲爹还要年长几岁，性情暴虐的齐王？住嘴！那些流言都是有人恶意散布。齐王素来与我交好，他为人怎么样我还不知道吗？以后啊，少要胡言乱语，小心惹下大祸。老爷，此事我怎么不知啊？锦儿虽然顽劣，但那毕竟是我们的亲生骨肉，嫁给齐王恐怕不妥。娘，爹爹选的一定不会出错。齐王是亲王，当今天子的兄长，身份尊贵，年长些也能更包容姐姐，不失为一桩良缘。况且姐姐一身武艺，不会有人欺负她的。齐王这般好，不如我还是让给妹妹吧。毕竟啊，我也无福消受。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岂容你想换就换？何况我们青青是要嫁给谢世子的，你呀，还是乖乖进齐王的轿子吧。你是聋了吗？我说谢卓看上的是我，要嫁的人也是我。姐姐平日又争又抢也就罢了，可今日是世子向我提亲的日子，你如此欺辱我，就不怕世子饶不过你吗？老爷夫人，镇远王府来提亲了。来了。您是镇远王府的王管家？是，刺史大人，这次我是代表镇远王府来向刺史府嫡女穆锦小姐提亲，为表心意，就直接将聘礼带来了。穆锦，这怎么可能？你是不是听错了？这怎么可能有错？我们世子还亲自画了穆锦小姐的画像。你们镇远王府说好了要娶青青，现在又要娶穆锦，是把我们刺史府当猴耍吗？我们镇远王府什么时候说过要娶赵二小姐？王管家，我们定下婚事那日，老太君分明是借着安抚青青的名义邀我们去的家宴，这不是娶青青还能娶谁？那日寿宴，
是赵公子和赵小姐挨了板子，我们家老夫人为了替你们刺史府找回颜面，才邀你们入席。毕竟以后是要结亲的。可是当日的字字句句，我们可曾说过要娶赵二小姐？你这无妨，我们老太君说了，你们刺史府不认这门亲事也没有关系。穆锦小姐还未上族谱，以孤女身份，我们镇远王府也照样娶。这些聘礼直接送到穆锦小姐的院子里。我们世子说了，在他心里就从来只有穆锦小姐一人。真是的，提亲就提亲嘛，他说这些做什么？不行，我们刺史府不同意，婚事乃是父母定的，更何况穆锦已经被我爹……住嘴！王管家，穆锦是我赵冬至的亲生女儿，这门婚事我自然是认的。老爷，爹，所以你这些天就看我们忙前忙后筹备婚事，而一言不发。没事吧你？你做什么与我无干。再说了，我也在准备婚纱，你没看见？哼，也对，毕竟在这刺史府里，你呀才是真千金。我怎么生出你这么个孽障东西？处处争风吃醋，伤得家宅不宁，真后悔当初就不该把你寻回来。娘，我说了，最该走的人应该是我。青青，哎，青青，青青，王管家，老太君打算将婚期定在何时？老夫人已经把两人的生辰八字找人算了，最近的吉日就在下个月初8。下月初8，虽然有些仓促，但既然穆锦与世子心意相通，是早些定下也好啊！烦请王管家回去告诉老太君和世子，这门亲事今日就定了。好。我的便宜老爹竟然答应了。真是气死我了！他居然敢做出这样的事，连青青的婚事都敢抢。此事也怪我当时怎么就没有问清楚呢？青青，都是为娘不好。娘，这分明就是他们下的套，想让咱们刺史府颜面扫地。我当初就跟您说了，他就是个祸害。您非不听，非心软，要将他留下来。现在好了吧？他不仅抢走了青青的婚事，还连同那日许下的嫁妆也一并抢走。日后不知会惹下多大的祸。害我非婚之事人尽皆知，如今却是为他人做嫁衣，我还有什么脸面活着呢？他如此欣赏我，欣赏我们刺史府，娘，这口气我就要这样咽下去吗？行了，哭哭啼啼的像什么样子？放心吧，世子妃的位置一定是你的。
老爷，你是想……哼，既然不听话，那就从侧门抬出去，给齐王做个侍妾吧。啊，老爷，你这么做就不怕得罪镇远王府吗？镇远王不过是因公封赏的异姓王，齐王才是真正的皇族血亲。况且镇远王府早已没落，我们有齐王的庇护，还用忌惮他们吗？如此，就能够将木槿那个祸害给送出去。就算谢卓不悦，也拗不过齐王。只要进了齐王府，木槿再想出来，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而且正好可以借着嫁妆的由头，将那些献给齐王的好处一并送入王府。最近总感觉怪怪的，要不找谢卓聊聊？说吧，找我聊什么？有如此美貌的郎君，就算是让我上刀山下油锅，我也愿意奉陪。算你有眼光。要不要喝一点？这酒味道不错，是天香楼的醉花阴。哪有你这样长久的？不光如此，我还贪杯。好了，你快回去吧。我倒不是怕被别人发现，这家人嘴太碎了，絮叨得我脑子疼。阿锦，我好想明日就将你娶回去。我也是。哎，你说到时候我俩谁比较厉害？什么？谁比较厉害？我身处男人堆里，自然还是懂一些的。不过呢，我在军营里样样拔尖，那方面是应该也。哎，你属狗的呀！你要是再说这些，我可就真把持不住了。那现在不行，我最近心里总感觉不踏实。现在来，我怕发挥不好。你呀，就是被老黑、胖虎他们给带坏了。好了，我知道你在担忧什么，是不是觉得这件事太顺了？嗯，刺史一家可不是任人欺负的主，他们之前还在说想把我许配给齐王，可突然就没了下文，而且到现在都没有做什么。也有可能是我想多了，也许镇远王府对于他们来说也是一个不错的姻亲。齐王，嗯，你放心，不管发生什么，都有我在呢。玄甲军的信号火，你记得随身携带。嗯。
你一直拿着一个小木头猴子，有什么意义吗？当然有了，他呀可是我的守护神，每一次都能帮我逢凶化吉，特别是在我最困难的时候，让我遇到了你，你说他厉不厉害？那你的守护神应该是我才对。哎，你别说，你们两个长得还挺像。好你个木头，居然说我是猴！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你别跑！给我站住！呀，就是很像。藏不住的腼腆。娘，您怎么来了？晴儿，娘想着你应该还没吃早饭吧，所以就特意炖了一碗鸡汤给你送过来。昨日的事是娘欠缺考虑，我只顾着轻轻的感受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手心手背都是肉，娘最希望的是你们两个都好。您辛苦了。先不说这些了，鸡汤要趁热喝，娘给你盛。要用了，人在里面，衣服已经换好，带走吧。你总算不哭哭啼啼的了，如此果断，才配得上我刺史夫人的名号。娘，姐儿，鸡汤里面有迷药，他们今晚想把你送去齐王府，你快逃！外面有多少人？你爹应该动用了刺史府所有的府兵。这样，你挟持我，速速逃出府去。娘，你觉得以刺史大人的脾气，他会在意吗？可现如今，这是唯一的办法呀，姐儿。娘的确疼爱青青，但那是因为我养了她20年。可你也是我的亲生骨肉，都说虎毒还不食子，你爹他现在为了前程已经疯魔了，娘绝不可能眼睁睁的看着你被推进火坑里去啊！娘，孩儿
绝不会将你置于险境。娘，你就这样，按照原计划出去告诉他们，我已经被迷晕了。接下来就交给我吧。停！母亲，你可想好了？逃婚，你就不怕连累整个刺史府吗？刺史府，老子正愁没办法给他们拖下水呢。我不想嫁，谁也拦不了。哼，我承认你有几分本事，不过现在站在你面前的，都是先帝赐给齐王府的精锐暗卫，每个人身手都比你强。我劝你，还是回轿子里。虽然你们人多势众，但当真以为我身后没人吗？这是玄甲军的穿云箭。这木头送的倍数真不错，就是针脚不太好。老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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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好了，木头出事儿了！啥呀？快点，跟我去救他！兄弟们，兄弟们，快过来！木头有难，快点抄家伙，抄家伙，跟我一起去救木头！好，走，走，跟我来，快！哎，这身不错呀，衬的世子更俊了。不错，就这件了。不好！啊，世子您去哪儿啊？您身上还穿着婚服呢。随他去吧，天塌下来还有我替他顶着。是。玄甲军又怎么样？他若知道面对的是我齐王府的人，也要掂量掂量。你们这叫强抢民女，何况你们抢的还是玄甲军副将，按军律当斩。自量力！谢主，这些是什么人？刺史要将我卖给齐王，换取前程。这些都是齐王的武将。大胆，敢抢齐王的女人，找死！木槿是我玄甲军副将，也是我侯府未来女主人。给她当女人，她也配啊！兄弟们，上！这么热闹的场面，我们怎么能不在呢？娘的，敢动我玄甲军的人，看我不把你剁成臊子！老黑，后补！
大胆！我们可是齐王的人，你想造反不成？什么鸟呀王爷！兄弟们，把他们给我包围了！要是你真把他们给杀了，我们或许会被扣上造反的罪名。但是如果我们赤手空拳，最多算是打群架。兄弟们，先把他们的兵器全部缴械，再往死里揍他们！你们不要过来啊！打得好，打得妙，给我狠狠揍他们！谢主小心！木头，他奶奶个熊的！给我继续打，全部打残废！木头，你怎么这么傻呀？我明明可以躲开的。我都说了，他是我们的守护神。我就知道，木头没那么容易的，是一定平安无事。是啊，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你……我和你都还没有拜堂，我怎么舍得死？你们将军，你要娶我兄弟啊？你快闭嘴吧，你个帮主！你们都知道了啊？早知道了。哎，我现在要带穆景回军营完婚。启禀校尉，他们已经被打晕了。哎，这些齐王府的走狗真是不经打，才几下就全都晕死过去了。将军，那他们怎么处理啊？带回玄甲军，押入死牢。还有这些嫁妆也是，这些是刺史府给咱们玄甲军的大礼。好嘞，撤。回禀老爷，夫人，穆景他逃婚了，是被谢世子和他的玄甲军人马救了，还带走了所有嫁妆。说什么？他们怎会知晓此事？回禀小姐，是穆景在挣扎出逃，还放了信号弹，才引来他们。还有什么？你赶紧说。还有，齐王府传来口信，说最近有人暗中调查刺史府，让我们暂时避避风头。好一个穆景，好一个玄甲军！既然如此，就别怪我心狠手辣。啊，别走！好酒啊！今天呢，是咱们将军和木头大喜的日子，是啊，一定得大口吃肉，大碗喝酒，干了这杯！恭喜啊！好酒，这话都给他买来，真不错。
众里寻他千百度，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夫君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来，问世间情为何物？这叫人生死相依。在天愿为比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。你们怎么进来的？谁允许你们进来的？哎呀，将军，这大喜的日子，我们也得来闹洞房啊！闹什么闹啊！都给我出去！传我军令，全军后撤100米，所有人都不允许接近本将军。营帐，走。这怎么还赶人呢？洞房花烛不闹一下，这怎么行呢？你是不是不懂什么叫春宵一刻值千金呢？这捣什么乱？走，快走。是，你们这是。你不是说要跟我比谁更厉害吗？一会儿可别求饶。谁求饶还不一定。这个名字怎么样？谢安于，寓意是平安度过岁月，越过战乱与离散，不必再像父母这般颠沛沙场。希望他一生安稳。以后我们若是有了孩子，就叫这个名字。我早就想好了。早就想好了？谢主，真看不出来，你人面兽心啊！将军，何事？刺史府来信，木头逃婚，赵刺史震怒，特意修书一封，说什么要跟他断亲，还勒令说3日内必须退还所有的嫁妆。他拿我换取前程的事只字不提，却要我们归还全部嫁妆，做梦！给他回信，就说断亲可以，嫁妆不还，就当是断亲的补偿。再加一句啊，他若不服，尽管带着府兵来我玄甲军营试试。将军，赵刺史管理着益州的政务和军需，若我们态度这么强硬，会不会？他都要把木头卖了，还跟他客气个鸟啊！没有打上门，已经是手下留情了。他敢来，我就把他给撕了。无妨，赵东志现在不敢轻举妄动。我跟木头已经查清了刺史府的钱财来历并不干净，所以那些嫁妆是赃物。不光如此，我们还要找机会彻底清算齐王党羽，哪怕仅仅只是为了军中那些为国出生入死的弟兄们能吃口饱饭，冬天能盖上暖被，打仗时不再为粮草发愁。报！将军，北戎突袭定州边境，预计有3万人马，朝廷下令命玄甲军即日出征，不得有误。怎会如此突然？1年前，北戎在我们手上吃了大亏，不应该这么早就发起突袭，这来的也太巧了。我倒要看看
这到底是北戎军，还是我们大晋王朝的鬼？那我现在就带兵上前线探探虚实。不，你留在后方，我去。将军，玄甲军更需要你坐镇后方，我去守前线。1年前就是在这里，北戎屠了我们3座村子，死了上百弟兄，这个仇我穆景一定要自己报回来。我不仅是你的妻子，更是玄甲军的副将。好，副将穆景听令。末将在。命你率玄甲军出征，不得有误。是。夜风起，雨结湖声寒，战鼓声。你一定要平安回来。狼烟下望古柏，一步登临。你放心，我现在可惜命的很，我还等着跟你一起归隐田园，相夫教子呢。忆当年故人还，此去铁甲血染，晚风如月满。天下雄心不换戎马踏关山，看人间天地宽，家国长安。玄甲军，随我出征！定州关外，北戎突袭大晋定州边境，玄甲军副将穆景携众部迎敌，战况惨烈。将军这个样子多久了？10天了，木头音讯全无。将军就跟丢了魂似的，捧着这个小木头子一直看。哎，将军，您多少吃点吧，这样才有力气等木头回来，是不是？他会回来的，他说过，他会风风光光的嫁给我。木头的战马回营了！木头。战马不会自己回来，除非木头他……呸！别胡说八道，信不信我揍你？木头不会死的，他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今生无因果，却不知哪一天雪落，你来过。将军，传消息下去，玄甲军副将穆景战死，全军速告其人。爹，边关探子来信了。
局势如何？速速道来。玄甲军拼死奋战，伤亡惨重，北戎大军被击退了。什么？真是废物！木槿如何了？木槿他战死了。战死了啊！战死了好，那这一死，我们赵家还落个忠烈之门的名声。娘，不必伤心，姐姐未必念您的好，不然也不会逃婚出去。想要毁了爹的前程。妹妹说的对，如此下场，全是她咎由自取。木槿，你死的可真是大快人心，以后再也不会有人与我争宠了。我将是刺史府唯一的掌上明珠。这里的一切都是我的。玄甲军击退北戎，战功赫赫。玄甲军主将谢卓上殿听风。他怎么穿成这样就来了？多晦气啊！听说是死了心上人。这里是金銮殿，哪能由他这么胡来？谁能懂？一点礼数都没有。还是当将军。谢将军，朕念你有功，特招你上殿听取，你却穿成这个样子，还抱着死者的牌位，有何居心呢？启禀陛下。这牌位上的正是老臣的长女，她与谢将军情投意合，已经私定了终身。陛下，谢将军对亡妻忠贞不渝，念在这份情谊上，我看就莫要追究了。木槿虽是女儿身，却巾帼不让须眉，也该追封一下，免得她死不瞑目啊！谢将军，你可要节哀。你这个打我！放肆！谢卓，金銮殿之上，岂容得你撒野？就是无故伤人，你可知罪呀？陛下，臣无罪。这也太放肆了！殴打皇亲国戚，还这么理直气壮。我看他是悲伤过度，脑子出问题了。就是。你说你无罪，那朕倒要听听，你是怎么个无罪法？你今日最好能给我说出来个理由，不然本王叫人活剐了你！回禀陛下，臣穿丧服，并不是为了私情。玄甲军战死3700名将士，无一人有棺椁。有碑文，而我手中的也并不是我妻子的牌位，而是这3700名将士的冤魂。臣这次前来，也是为了他们讨个公道。齐王通敌叛国，与定州刺史赵东之贪墨粮饷，臣打他是为了惩奸除恶，除暴安良。说什么？通敌？你血口喷人！
陛下，齐王忠心爱民，他怎么可能通敌呢？臣任职定州刺史，政绩斐然，两袖清风，人尽皆知，何来贪墨之说？谢将军此言，怕是诬陷。是啊，齐王是我的皇叔，又岂会通敌叛国？谢卓，你今日若是拿不出确凿的证据，就休怪朕削去你的职位，缴了你的兵权。臣当然有证据。这个是齐王与赵刺史暗中勾结的账册，并有军中内鬼签字画押，可以证明赵刺史贪墨军饷。这账册怎么会在你手里？账册的位置只有我和我夫人知道。你，王氏这个贱人，怪不得最近日日吃斋念佛，原来是做了亏心事。是他，一定是他。臣这里还有一封玄甲军截获的密信，上面明确记载了齐王与北戎之主暗中勾结的证据。真的假的？难道真有这回事儿？这怎么会这样啊？不可置信。大胆齐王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陛下，这些东西不过都是他伪造的吧？前一阵子我的印信丢了，估摸着就是被他偷了去，是不是诸位？我若真的通敌叛国，又怎会如此明目张胆的留下信件呢？等着被人抓住把柄吗？是，怎么会有人蠢到这种地步？我也觉得齐王是冤枉的。想必齐王并非是愚蠢，而是太过于自信自己不会被整出什么。陛下，臣所言句句属实，账册、供词、密信也都是真的。谢将军若是拿不出其他证据自证，那便是欺君之罪，可是要掉脑袋的。哼，是啊，随便找几个人签字画押，就说是供词，哼，这纯属就是栽赃。我等与谢将军无冤无仇，将军何来谗言诬告，与我等为敌？不如将军在此处给大家赔个不是，老夫看在镇远王的面子上替你求个情，即便是贬为庶人，哼，也好过小命不保的强啊！谢卓，朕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可知罪呀？臣无罪。真是冥顽不灵啊！没有实证还乱咬人，我看你是脑子坏了。来人，将此人拖下去，大刑伺候。陛下且慢。看我的，这什么情况？是谁呀？他居然没死！木头，你终于来了。这当然没事了吧？什么情况？行了，别演了，你抱这个牌子干什么？真晦气！还有这衣服，赶紧脱了吧，别演。你不是战死沙场了吗？怎么还会来这里？你到底是人是鬼？我是人是鬼你分不清，但他，你总该认识。这竟是北戎之主哈丹赤勒。
还真的是哈丹赤勒。你盘踞北方多年，对我中原朝廷虎视眈眈，没想到会有今日的下场。哼，你不仅没死，竟然还把哈丹赤勒抓来了，这不可能啊！你们一直在蒙骗我们。如果我们不这样做，如何让你们卸下防备？我大闹殿前，就是为了拖延时间，给木头有时间赶回来。老实交代，你和齐王到底在暗通款曲什么？暗通款曲这词不是这么用的。暗通款曲不是私下勾结的意思吗？来吧，快说！如果你敢说一句谎话，我就把你另一颗门牙掰下来。是郎已把妹妹偷去，这人也一座城池，正是。这是你做的？什么妹妹交愤呢？有失体统。他说与齐王秘密交易，还要送他一座城池。什么？去，拿笔墨伺候，让他写出来。是。写什么呢？生看样子是你好。哼。大胆！陛下饶命！齐王，你身为皇亲国戚，却偷敌叛国，该当何罪呀？陛下饶命！我一时鬼迷心窍，想借北戎人之手除掉木槿和谢卓这两个眼中钉。我真的没有，我真的没想卖国呀！我说是骗哈丹赤勒的。你是真的承认？他说你是一个背信弃义的小人。行了，你也别说了，我都替你着急。续北一战，玄甲军死伤惨重，生灵涂炭。若这还不算卖国，那些死去的将士和百姓们又算什么？陛下，你不能光听他的一面之词，就给我扣上一个通敌卖国的帽子。要入侵中原的是哈丹赤勒，并且最后不是没成功吗？我帮忙诱敌深入，直接灭了北戎，也算是大功一件呐。强词夺理！陛下，我可是你唯一的皇叔，我罪不至死啊！陛下，通敌叛国可是诛九族的罪名，你难道想用整个皇家给我陪葬吗？陛下，今日文武百官都在此，难道您要实行怀柔之策吗？此事可大可小，此事
也涉及皇家的颜面，这叫朕如何决断？陛下若遇事不决，哀家也可垂帘听政。母后，参见太后。母后，祖母，您怎么来了？我说过，天塌下来由我替你们这些小家伙顶着。哼，今日敢通敌，明日就敢篡位，小兔崽子！皇上管不了你，哀家来管，让你再胡作非为！太后，太后，臣知错了，不要再打了，太后饶命！哎呀！太后一把年纪，竟然如此英姿飒爽，真叫人佩服。太后和祖母自小就心心相投，是闺中密友。太后的武艺还都是我祖母教的呢。母后，别再打了，再打下去可真出人命了。哀家是想让你知道国法难违，即使皇亲国戚也不可以。今日你若徇私枉法，我就将他杖毙于此，以儆效尤。齐王结党营私，通敌叛国，即日起削去爵位，收回封地，贬为庶人，永时不得再入京城。还有一个呢，定州刺史赵东志监守自盗，贪赃枉法，罪不可恕。即日起抄家问斩，全家流放岭南。啊？木槿不算。禀陛下、太后，能拿到刺史府的证据，也多亏了我母亲。也免去刺史夫人王氏之责。这还差不多。来人，将这两个人给我拖出去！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！陛下饶命！臣错了，臣知错了。母亲，我可是你亲爹呀！母亲，母亲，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亏我当初对你那么好，你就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，你会遭报应的。还是先担心你自己吧。母后，儿臣这样处置，您可还满意？陛下，你是天子，向上对得起社稷，向下对得起百姓。你只管扪心自问，莫要问我。儿臣谨遵母后教诲。这罚也罚了，该封赏的是不是要奖赏一下呀？玄甲军主将谢卓听旨。朕念你治下有方，攘外安内，稳固朝廷。朕赐你承袭布置，封镇远王，赏银10万，犒赏3军。谢陛下。平身吧。小木槿，你上前些，让哀家仔细瞧瞧。这小女娃身上竟有我年轻时的几分英姿。鸳鸯袖里藏兵符，桃花马上请长缨。你一女子居然做了玄甲军的副将，
当真是木兰在世，巾帼不让须眉。哀家虽将门出身，却也不由得对你心生敬佩。太后过誉了，穆锦受不起。穆锦听风。据北一战，你率军击败北戎10万大军，生擒戎王哈丹敕勒，战功赫赫，扬我国威，特封镇国女将军。镇国女将军，女将军，这是自开朝以来从未有过的先例啊！此等战功，令多少儿郎汗颜。依老夫所言，实至名归啊！是实名归，实至名归。禀太后，穆锦并非要镇国之名，而是希望陛下彻查军中贪腐之事，让将士们冬日不再挨冻，打仗时不再愁于粮草，让将士们不会白白牺牲。另外，臣女还恳请陛下能将死去的将士们的名字刻在忠烈祠，这样也能告慰死去将士们的英灵。穆将军一片担心，朕允了。此事就交由你和谢将军一起共同处理吧。谢陛下圣裁。穆锦，听闻你和谢卓情深意切，早已私下完婚。那哀家就给你2人证明，这婚礼嘛，择一吉日再办一次，同时为穆锦加封1品诰命。臣定当尽心操办。太后，臣女还有一事相求。木头，这个是太后啊，不能狮子大开口。无妨，说来听听。禀太后，穆锦也不是贪得无厌之人，只是刺史府被查抄，我想做个监察官。大义灭亲，你还真有趣，准了。谢太后成全。从你们计划要对穆锦下死手那一刻开始，就知道你的本性恶劣。而当我看见司库里的罪证后，我才知道，我们享受的荣华富贵，是踩着那么多人命换来的。你们今日的下场，是你们应赎的罪。娘，是您教我们这么做的，都怪你！你怎么能眼睁睁看着我们下狱？我的确也不清白，所以我决定从今天开始，削发为尼，常伴清东古佛。穆锦，这个贱人，我杀了你！锦儿，青青，穆锦，你毁了我的一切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！赵青青，你和我抢走了你的世子、你的爹娘、你的荣华，但你可知，这些都是定州百姓的口粮，
是边关将士的命。你们这群混蛋，放开我妹妹！有什么尽管冲我来！少废话，赶紧走，快走！带走！放开我！景儿，如果日后有时间，记得去寺庙看看娘。娘，等我查清贪腐之事，将士们的卑卑利好，我就去看你。大半个定州城的民脂民膏，应该都在这儿。若是冲入国库，都够免除地方30年的赋税了，百姓不用再受苦了。百姓们一定会感激你的。我早说了吧，我迟早有一天要把这刺史府搬空。如今我们真的做到了。那是我夫人胆识过人，言出必行。今日能搬空这刺史府，他日必定能够威震朝堂，震慑百官。谁说我是你夫人了？我们都没有正式过门呢。不过作为郑国女将军，威慑你肯定是足够。若是日后你不乖乖听话的话，我就找那太后拿了龙头杖打你屁股。是吗？真的？竟然谋害亲夫啊！你别跑，给我站住！站住！你别跑！你给我站住！